好，主播观众，日本宫崎日职软银鹰春训基地非常大，包含两个棒球场以及三个足球场，加上日本非常疯棒球，即使不是在球季间，在季前都有非常大的吸引力。以宫崎来说，这边美食摊位料理应有尽有，包括中华料理、担子面都有提供。另外，在地像是宫崎牛相关美食，包括牛肉冻饭、牛肉面等等，跟台湾有着非常大的差异。中职球场相关的食物摊位多半就是炸物、热狗、水饺、煎饺类的，但日职有更多的选择，从饭、面、薯条、刨冰什么都有。不止吃的，球队周边商品也有亮点。球星们最基本的周边，从球衣、应援毛巾到球帽，这些不管是美日韩职、中职都有。以软银这边为例，球迷可以自己客制化钥匙圈，从主场球衣样式、客场球衣样式，甚至是春训球衣也都有。球迷可以选择现役选手跟背号，或者是选择自己的名字以及相关的纪念日，让每个人都有专属自己的礼物。宫崎球场几乎是一开放就挤爆球迷，大小朋友可以近距离跟球星接触合照，运气好的话还能要到签名。以上是我们掌握的最新资讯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